买什么吃的啦？遇到了，他们说那个店是他们女儿的，他们女儿现在不在，不能卖。哦，那就买不了是吧？这都卖不了，为什么卖不了？他女儿收下钱会怎么样？白走了。橘子本来去上面那个商店买零食的，结果没买到，白跑一趟了。你现在不上学？不啊，你妹妹都上学去了？你连村里人都没有。你姐姐都上学去了？玩个漂移我看看。看能不能漂啊，不要摔跤了啊。哦吼，拽得很，还没漂好吗？来一次。咦，这拽得很啊，再加上那个发型特别拽啊。拜拜，给他们买个你要去，我花有2万块钱的。你要去我带啦。现在那个橘子从哪里？喏，就你前面那个橘子树，这么大的，这还大。你钱够不够？如果不够的话，我给你添一点，好不好？你拿什么添？我拿我过年的压岁钱。你过年压岁钱有多少钱？有1000多。1000多啊？你怎么收了那么多钱？我外婆家收的。不要你添了。好吗？不要了，你自己留着读书嘛。读书还有钱嘞，我读书，我妈要给的。你妈就给你学费吧，平时她给你钱吗？要给啊。给你买吃的，她给你钱了？在学校时她给我。给谁了？给我。怎么给你呢？有的时候学校我说嘛，我想买吃的，都问她要钱。她怎么给你？关键是。她发给杨老师，杨老师给我呀。我发给你老师是吧？那你先借给我啊。你钱呢？钱奶奶拿着你，不要了，拿着喽，不要留着吧。等一下那个师傅过来给我这个厨房画一下线，画线画好以后，我就先把那个犄角挖好，挖好以后趁这几天天气好，就给它慢慢建起来。贝贝，嗯，我肚子饿了，我煮点甜酒，你吃吗？我不吃，你会煮吗？会。那你自己煮吧，我不吃啊。买什么了？它还有绿豆糕。我最喜欢吃就是这个绿豆糕了。给你二姐分一点。我老爸都感激。你没骨头咬肉怎么了？咬肉没得差啊，那我吃菜白菜不算什么。我没差。我没差。这我不吃。我现在肚子不饿。你看那个水开了没有？开了没有？开了。下了点红糖。让它红糖先融化一下。我这水有点少了。不少。红糖融化了，你滚个淘气鱼啊！给了，你要我抢，你们就不能抢。开了，可以了。
甜不甜？我觉得红桃加什么不甜。下次多加一点啊。嗯。里面要放点糍粑更好吃。哎。